我是地心，他们也叫我周王。我真的如史书所言一无是处吗？可我也曾巡游征伐，击败了东夷。说我静听妇言，可我殷商女子本就人界辈出。可听过我殷商妇好妇敬之名？过错岂能归罪于一女子？说我不敬鬼神，重用罪人。可我同时也削弱了旧贵族势力，加强了对外服的控制。说我爱酒爱美人，可那岂是什么滔天大罪？我常年征伐投掷国力才是症结所在。姬发趁虚而入，娶了我殷商没错。我或许也并不是什么仁义之君，但是或许我与他们描画的样子也有几分不相似。